风热咳嗽呢，就像大家所知道的，都是痰是比较粘稠的，然后是黄色的，然后容易出现那个咽喉肿痛的情况。而风寒咳嗽呢，痰一般上则是白的，但是同时也比较容易出现就是四肢酸重疼痛。大概在每年的7月到9月的时候是新加坡的旱季，在这个时候因为天气比较干热，所以更容易出现的是风燥咳嗽。大多数人出现的症状是干咳无痰。